大家好，我是住在东京的方块。这一期我们来聊一下转入和转出。转入和转出，这个是日本搬家的时候必须要做的一个程序之一，而且它对你在日本的生活也非常的重要。尤其转入，你第一次来日本的时候，转入是必须要去写的。在正式聊之前呢，我们会聊到一些政治概念。这个政治概念可能会惹一些人不太高兴吧，但是这个也是必须讲的一个之一。首先呢，日本没有户籍制度，然后第二个是日本的话无需买房也可以享受绝大部分的权利。这里之所以绝大部分，是因为你不是日本的国籍的话，你只能享有除了比如说投票权、选票啊，还有一些日本本国国籍所有的权利之外的权利。但是日本本国籍有的权利的话，你是没有的。所以说这里是说是绝大部分权利。如果你是日本的国籍的话，那你就可以享有全部权利。然后是第一个，日本没有户籍。什么叫户籍呢？大家都应该知道的，中国的户籍是指农村户口、城市户口，甚至用这个你必须得买房等各种各样限制，你才能进行转户口。但是日本是没有的。如果说中国的户籍制度是一个绿卡的话，那么日本它是没有户籍制度，它就相当于是你一天之内，也就是理论上你一个月，你可以换按照天数来算的户籍，也就是说不存在中国那种换户籍的情况。这个概念虽然扯得比较远，但是让大家理解的话，就是在日本你是没有户籍的，你是一个住民，你只需要去登记。如果你是用日本国籍的话，那么你的户籍在一个月之内，理论上你可以换30次、31次这种感觉。所以说这个的话，对大家来说可能比较难理解，尤其是没有出过国，或者说来过日本、去过欧美国家的人来说，对这个是非常难以理解的。但是这个就是事实。前面我们提到了一个住民登录的概念，这个概念呢，大家不需要去特别的，或者说特别详细的去理解，就稍微理解就是住在这片土地上的人，所以需要实行一个住民登录，然后你需要登记一下你的情况就可以了。但是呢，住民登录的话呢，它并不扯到户籍，也不扯到国籍，它只是把居民和国民稍微分开了一下。怎么说呢？外国人的话，因为没有日本的国籍，所以说在日本这边是属于居住于这片土地上的外国人，属于居民。但是日本的本国国民的话是有本国的国籍，所以说他们是属于国民。所以说在日本的话，它只有这两种分法。第二个，无需买房也可以享受绝大部分权利。这个的话，主要是区分是前面所讲的国民和居民，也就是外国籍的居民。首先呢，本国的国民还是外国的国民，在基本权利的方面都是没有什么区别的。比如说，在中国，你要上这种小学、这高中、这个大学，你要离它近一点的话，或者说你要成为这个城市的人的话，你需要去买一个房子，甚至要投资，要各种方面去花一大堆的心血，花一大堆的钱。但是在日本这边呢，在这种读书的基本权利，你只需要什么呢？租一个房子就可以了，因为你这个学校合格了。你只需要在它周围租一个房子，你就可以住了，就是这么简单，完全不需要去享受，或者说去做那么多的事情，去付出那么多的心血，因为这是属于你的基本权利，它是会保证的，而不像中国。然后至于其他部分的不一样的权利，前面也说过了，主要是投票权啊这些权利。第二个是办理地点，日本对于转入和转出的办理地点总共有3个地点，一个是出张所，一个是区域所，一个是市役所。我们常用的一般是区域所和市役所。然后出张所的话呢，一般在比较大的区域，比如说以前我住过墨田区，在墨田区的周围，它就有墨田区相关的一个小型的一个出张所。因为墨田区距离我那个住的地方实在是太远了，所以它就有一个出张所。然后呢，市役所和区域所的他们的那个怎么说呢？如果说角色的话，它更像是市政府和区政府，你可以这么理解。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第3点必须性。第一点是政府信件的接收，第二点是政府相关缴纳费用的接收。
而第三点就是各种证明的发行的依据，比如说注明票。这里我们首先来说一下第一点，政府信件的接收。政府信件的接收主要指的是政府对你一些通知，比如说最新的政策、最新的活动。而且日本的这个区政府和市政府之间它有一些区别，比如说区政府举办活动，市政府不一定举办，所以说他们就会对区政府对你一些通知和市政府对你的通知，他们都是有一定的不同的。还有一点呢是这个区相关的一些政府人员对你进行一些上访的时候，怎么说呢？比如说一些老年人，政府会定期的对他们进行一些询问，而这个注明票就起到这个作用。你在这个区域，他们会对你进行询问，会安排相应的人员，每个月或者说定期对你进行询问和关照，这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依据之一。第二点呢，就是政府相关费用缴纳书的接收。这个的话，就和我们之前不是提过的一个健康保险，还有国民年金相关的吗？他们就是依靠这个为依据对你进行发送邮件的。因为你去政府登录的时候，登录这个转录的时候，他就已经对你这些，比如说国民健康保险和年金，他会在你同时的时候问你要不要把相关的，比如说你在哪个区的国民健康保险和哪个区的国民年金转到这个区域来，他就会同时对你这些情况进行同步。所以说转入和转出是非常重要的程序之一，就指的是在这里。而且呢，前面也说过，国民年金、国民健康保险、所得税这些，如果说你这些方面相关的你没有去进行缴纳的话，可能会影响到你的签证。尤其是健康保险，健康保险对于学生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你不缴纳的话，可能会影响你的续签。如果你是工作签证的话，国民年金和健康保险都会影响到你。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重视一下自己去转入和转出这个过程。如果不进行相关的操作的话，可能会影响你的签证。第三种就是各种证明发行的依据，比如说注明票。注明票的话，这个就相对于中国政府所发行的派出所证明的感觉吧，但是它比那个用处或者广度还要大。因为日本这边它的在一些职能方面，它和中国不太一样，身份管理的相关的，它是跟这个政府性质相关比较多。而中国一些证明，它是比如说有些证明是要由这个村委会、居委会，而有一些证明是叫派出所，它得搞得很杂。但日本这边的话，这些一般性的证明的话，它都是由这个注明票来承担的，而注明票上拥有的信息是非常多的。这个的话，在注明票相关的一些信息方面，我会再找一期单独和大家讲一下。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办理时间。办理时间一般是在搬家前后10日以内。我的推荐的话是在搬家前的1个星期到搬家1个后的星期决定那个转出和转入的时间。最好是在搬家前2-3天去办转出，搬家后的这1到2个星期之内去办理转入。因为呢，之所以会推荐这么做呢，是因为你搬家的时间是肯定的，但是你搬家以后，你有没有足够的时间去区域所办理转入，这个是一个未知数。比如说像我们毕业以后，毕业的时候，然后我们要去办理转出，搬家的时间是肯定的，对吧？但是你到一个新的场所，你肯定要去做一些相关的走访、买东西啊，或者说学校有安排什么的，可能会造成你的一些时间上的耽误。如果说你给自己留下的这个转入的时间是比较少的话，那可能会引发一些不太好的后果，比如说过期，这是最容易遭遇的。所以说我推荐是在搬家前1到2天去进行转出，然后也给自己留上足够的时间去转入。刚刚我们所讲的情况就属于第2种超出时限，而第1种和第3种特殊情况呢，都是比较少的，是不熟悉的情况下又忘记去办理和丢失。丢失的话，有一些人会犯这个错误，
因为他觉得这个证件不重要，然后也就给他搞丢了。第一种就是忘记办理。按照你情况的话，学校在毕业的时候都会跟你说，特别是语言学校在毕业的他们都会跟你说，一定要记得去办理这个转出和转入。当然有一些人觉得好像不重要就没去听，就造成了忘记办理。这种忘记办理的情况呢是什么呢？你以前相关的一些证件，它全部会邮寄到这个地方来，然后就造成了你的签证可能会出一些问题。所以说，如果说你忘记的话，请一定要记着，不管发生什么情况，都要想办法先去把这个转出办了，然后再回来办这个转入。因为如果你不这么做的话，可能会造成一些不太好的后果。希望大家不要忘记去办理。我们上面说了那么多相关的东西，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下实际的转入和转出的这个证明书的这个样式。屏幕里大家所看到的这个就是转入相关的一个证明。然后这里证明该怎么填呢？我就大家暂时的了解一下，或大概的了解一下。首先呢，第一个是提出日，是你去区域所的时间，这个就是月份和日子的意思。前面这个是令和几年，这个如果你不记得的话，你可以直接去问工作人员。然后移动日的话，就是你搬家的日期。然后是这里有个小小的本人，本人这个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地方，大家可能看不清楚，确一下就可以了。然后是这里是你的名字，然后这里是你的新住所的名字，就是你即将要搬入的地方。然后这是前住所，前住所的话，如果你第一次来日本的时候，你只要写个中国就可以了。至于写在哪个地方怎么写，问工作人员就好了。然后是即将要入住的地方的话，就是你现在所住的这个地方是在什么地方，就可以直接填写就可以了。然后后面就是你的名字，然后下面的话就是这里你填写的名字，你的名字的读法，然后是后面的一些相关的你的生年月日，比如说你的出生日期，然后你的性别，你的这个跟这个户，就是你跟这个住的这个地方的人是什么关系。一般情况下是填的是那个是代主。接下来大家所看到的是转出相关的这个。转出相关的呢，这个和之前有点不太一样，因为这是属于另一个市的。之所以想这么做呢，是因为想大家看一下，因为在日本的话，这个市到另一个市，这个区到另一个区，他们的这个票可能有点不太一样。虽然不太一样，但是它的大概的那个填写的方式是差不多的。这也是我为什么选的这样的原因之一。然后接下来我们看这个转出主要地方，首先呢是本人，这里你的圈一下就行了，然后填上你的这个名字。然后这里是电话号码，然后手机相关的，然后接下来这个是提出日期，这个之前所讲的一样，是你提出的这个日期。然后接下来是这个搬家的日子，也就是你什么时候搬家的日子。然后是新的住所，就是指的是你要搬出的地方，比如说你要从东京搬到京都，就填京都的那个地方的住所就可以了。然后是这个的话，如果你不太了解的话，你可以直接问，因为有些时候可能会有一些相应的一些变化。然后是旧的住所，这指的是你现在所居住的地方。然后下面就是把你那个你自己填上去就可以了，就和前面出的差不多。非常感谢大家的帮助。如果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希望大家帮忙点赞和分享。如果大家对我的内容感兴趣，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我会继续分享日本生活相关的经验和经验。如果大家有疑问或者想要和其他论友一起交流，欢迎加入我的私人电报群。谢谢大家。